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丹。今天晚上下班的时候，工厂里面已经发了工资了。上个月我上了14天班，然后拿到手的工资是1450块钱，相当于就是100块钱一天。然后这里就有1450块钱，因为这是小厂，所以说是发的现金啊。然后没有说微信啊、银行卡这些之类的，到时候这1400块钱就相当于做这一个月的生活费了吧。